进去吧。妈妈，哎，快去翻地上啦！可以呀、地上。刚才王博去拿了2个快递回来，顺便把小三给叫回来了。他吃完午饭出去外面玩了一个下午。那我们一起擦快递吧。好的。你也喜欢擦快递呀？对呀。妈妈拿个剪刀。妈妈，我能擦快递吗？这是锋利的东西，你不要碰啊！看一下这是啥？里面还有盒子，有2个。哇，这是吃的还是喝的呀，妈妈？喝的。哇，清补凉。清补凉。是的，看一下，椰奶清补凉，想不想喝？想。待会我们喝啊。好的。2箱，12瓶，先放一边。先让他来拆这一个，小心哦，小心你的手，轻轻的。这啥呀？看一下，带皮小香薯应该是真的，是的，这个超好吃，要不要吃？要。收干净哦。这个是。爱上你就像牛奶爱上了面包，天生就一对，遇见了再睡不着。好想吃了。打开吧。好吃。哇，好香啊，有点椰奶味，对不对？对。哇，太香了。太香了呀。来，哎呦，你还有料，等会儿妈妈帮你弄出来。那你喝吧。谢谢妈妈。不用客气，吃吧。小肠了，要吃太多了啊！还要吃晚饭了呢。你看看，好想吃。妈妈，给你尝一口好吗？好呀。好吃。这个看一下，它都掰不开，哇！哇塞，给你一半大的。妈妈，不用客气。好好吃。好吃。那这个啊。你这个真的不要喝完了啊！待会还要吃饭，知道没有？而且留一点。我有点可以谢谢你。我来把这个放冰箱里面去了。那个，你这个吃啊。把这个吃补凉放冰箱里面，冰镇一下。冰箱里面下了。现在开始的晚饭，老罗出去了，他去工作室，下班播他就出去了。今天晚上就是我跟婆婆还有小冉汉堡在家里吃。这个是我买的一袋新的木耳，秋木耳，东北山珍。先把它撕开，先把木耳泡一下，泡一把就差不多了。我用热水泡的，本来是用冷水泡的，但是用冷水泡的话要等很久，直接用热水泡算了。擦边好了，一个清蒸鲈鱼，然后这个是鸡肉，还有猪肚，做一个猪肚鸡汤，然后这是个梅菜扣肉、木耳，然后还有胡萝卜跟黄瓜、鸡蛋液，这3个放在一起炒，然后这个是配料，现在去煮一下米饭。快速饭开始。把提前压好的鲈鱼放到蒸锅上面，再加一层，这个是梅菜扣肉，给它扎几个小孔，放到蒸锅上面去一起蒸，调一下时间，25分钟。今天用这个古董高压锅来煲这个猪肚鸡汤，焯好水的猪肚放进去，鸡肉。没油了。揉热一下葱花、胡萝卜、木耳、黄瓜、盐、放鲜、
我们要去海岛上奔跑，喜欢上你的味道。猪肚鸡汤好了，颜色金黄。梅菜扣肉跟鲈鱼好了，现在在保温着的，关掉它。把梅菜扣打开，有点难撕开，所以只好用刀了。打开了，来把瓦盖上去吧。哇塞，好香啊！来点葱花点缀一下，好吃的梅菜扣肉，鲈鱼。快来吃饭喽！好，那我们去洗手了，嗯，好。来，怎么啦，汉堡？来了。这是鸡腿。姐姐这是什么？鸡肉。那个猪肚老不老？不老。不老呀。加油吃啊！今天还不好，你再拿来给你做饭。就让他先吃。哎，我这个我。妈妈，这是什么菜？这个是那个叫什么呀？里面有胡萝卜，有黄瓜，然后有木耳，还有鸡蛋。你要吃饭吗？小刀，来给你多弄点那个猪肚啊。好香啊！姐姐真棒，扶着娃娃哦。汉堡。好脏啊！那个感觉，这个不管。这个高贵。这个买一下，再碗。好。